中西区中华西路二段这个路口，平时车流量就不小，车来车往，有行人绿灯走在斑马线上就被车子撞上。二号下午一点多发生意外，当时一名女子走在斑马线上，突然一辆白色轿车正要转弯，疑似没注意就直接撞上女子，女子整个人被撞飞，翻滚了好几圈，幸好只有擦挫伤。觉得驾驶在那个时候可能有一点在注意对向来的机车，所以他就看到没有机车之后就马上切过去了。那行人已经走这么慢了，他没有理由看不到。记者在现场直击有民众过马路时直接与轿车擦肩而过，相当危险。警方也针对驾驶未礼让行人要开罚，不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，因而肇事致人受伤，将依道交条例第44条第四项处新台币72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款。另外，根据台南交通大队统计，从112年一月至113年二月，台南市汽机车未礼让行人就取缔将近6492件，而驾驶未礼让行人除了被开罚，还要被吊扣执照。被撞的女子恐怕也想不到，好好走在斑马线上还会被撞。三立新闻王少宇、陈元安台南报道。